大家好，最近要给大家分析一下最近的市场情况。有一些板块和股票必须提前布局，绝不要像上次一样非常的 FOMO， 一买就买到最高点，最高点梭哈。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懂我说的话。在10天之前，就是8月10日，我在影片里面就明确告诉大家，记忆体下一波要开始炒作股票回购。我还说 SK 海力士很可能将要出手回购股票，也解释了回购股票就会让股价上涨的这个逻辑。然后8月20日，海力士就宣布了290亿美元股票回购，并且注销占总股本的 3.3% 的股票。2027年可能回馈股票的金额到达1300亿美元。接着从8月10号，韩国的海力士、三星到现在已经反弹了 23% 左右， SNDK 也反弹了 30%， 美光也出现了比较大的反弹。同时我在8月10号的影片里标题中也告诉大家，这个板块也在轮动，其他的板块都有机会，尤其是要关注一下黄金。我也在影片最后呢，告诉大家一个观察黄金的指标，说现在的机构已经开始大举买入黄金了啊，就是这个绿色的线，只要这个指标上涨，黄金可能就在未来会来一波继续的涨。不知道这个指标大家有没有继续的研究啊？然后这几天金矿的 ETF 我非常喜欢的 GDX 也出现了大幅上涨。其实我在影片里面这些东西讲的都非常明白，我也把这个市场上涨下跌的逻辑都给大家明明白白的讲出来。但是还有很多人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啊！有个人就给我留言说这一集感觉好像什么都没说，有点水哈。这让我怎么回答哈？只能跟你说，懂的都懂，不懂的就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啊！说了也是白说，是不是必须要等我说啊这个股票要涨了赶紧买才可以啊？不要这样子啊，这样子这个不行的，喊单是不行的，不符合法律啊！我觉得还是要培养一下大家的学习能力，好好学习啊，听懂我说的话，然后呢，知道一些工具怎么使用，看清市场，真正把本领学到自己身上，然后才可以持续的赚钱，就不会变成一个韭菜，别人说涨你就买，然后一下又亏了啊这种的。所以接下来我就详细的继续给大家分析一下，告诉大家我们现在处于一个什么样的市场位置，比较有未来的股票可以提前布局。我讲的都是我自己对市场的理解，股票和策略都是我自己的投资笔记，不适合所有的人。每个人都必须对自己的投资负责，自己研究股票啊。所以我所有说的都不代表任何投资建议，你要听得懂啊。简单讲，现在股市要继续上涨，必须要满足3个条件。第一，整体的市场要有充足的资金，银行有钱放贷款，而且这个贷款可以流入股市，把股市冲高啊，这个就叫做水涨船高。第二个就是核心的，企业的自身盈利会越来越大，大幅增长，这就让股市的内在价值变得越来越值钱，就像老母鸡生蛋一样啊，越来越重，然后一生一大堆蛋啊，这种的股票非常好，你买就行了，不要管什么水涨船高，它是一个金鸡，它就是金鸡，是吧？这个是看长期的。第3个就是企业的股票回购，今年下半年就是这个主题。海力士、摩根大通、伯克夏都拿出300亿、500亿、1000亿之类的来回购股票，股票回购的越多，市场上的流空赌就越来越少，这股价就会越来越高。就像美女一样，如果一个村里面有10个单身汉，这个时候村里还有10个姑娘叫小芳，漂亮的小芳彩礼只要5万块啊，丑的小芳不要彩礼，嫁出去就可以。突然有一天村里就来个大富翁说这个10个小芳都是我失散多年的孩子我要把他们接走，只留下你一个丑的小芳给你这个丑的小芳彩礼要50万。这时候10个单身汉就一下傻眼了，50万彩礼也没办法，都得买。想了一想，关上灯都一样。所以这个股票也一样，不能说能回购的股票都是好股票，但是能回购的公司基本上都是家里有米的。以后呢，这个出现什么黑天鹅，这个整个市场出现饥荒之类的事情，他们也都能安全的活下来。一旦活下来，反弹就会更高。所以选股非常重要，一定要选一下估值比较低的这个手里有米的股票。尤其是新手，我万分建议一定要有一个专业的估值工具，就是 investing.com。investing.com 是世界著名的资讯网站，各种的语言财经新闻，全球股票、期货、比特币、外汇都有专业的分析，这些都是免费的。进阶投资的朋友可以点上面的 Investing Pro， 里面有3个核心功能，我每天都在用。买股票卖股票之前我都会看一下。第一个就是公允价值，你把股票加入自选股，就可以一眼看到哪些股票被低估。比如现在就是 SK 海力士、南亚科、辉达、Now、旺宏等等的，他们都有 20% 以上的空间。国巨呢，它是好股票，但是你要买入的话，分析师预测未来会上涨 95%，
但是你必须接受它可能继续下跌21.5%的可能。这个就是风浪越大鱼越贵。买股票之前你看一眼就不会头脑发热买在最高点。第二个功能就是我最喜欢的 ProPix AI， 这里面有台湾、美国、日本、韩国、加拿大、欧洲各种的股票策略，比如台湾芯片冠军年化 30%，11年收益21倍，每个月1号通过人工专家和 AI 结合选出15只左右的股票，还会告诉你为什么买为什么卖，带着你投资。第三个必须看的功能就是 Warren AI， 你有什么问题想买哪只股票什么时候卖，直接问他就可以，它内部有全球股票10年的数据，会给你一个清晰的答案。总之买股票就是在合适的时机用合适的价格买到优秀的股票。如何看实际价格 Investing Pro 都可以帮助你。这个功能现在价格非常优惠，现在正值8月大促销，通过我的链接购买可以享受劲爆优惠 55%， 结账的时候还能自动添加 15% 的折扣。其实1个月大约就是3杯咖啡1包香烟的钱，我已经用了4-5年了，大跌抄底看股票公允价值全靠 Investing Pro。 链接就在置顶留言和信息栏，新手买 Pro 不差钱的大佬直接上 Pro 加。感谢大家啊，这个 Investing Pro 真的非常好，强力推。现在的市场就是缺钱，整个资金就会轮动啊，它会从 AI 去到别的板块，利好的板块就是金融、医疗和黄金，现在还有比特币涨得也非常好。但是一定要记住，科技 AI 晶片股啊，它现在正在蓄力，未来它会有爆发。最近的美债收益率上升，30年期到达了 5.2%， 就说明这个市场是没钱了，没有钱大家才不买美债，所以收益率才会上升。为什么没钱？就是因为谷歌、亚马逊、Meta 巨头天天发行债券，收益率比美债还高，已经达到了 6%。 全世界的金融机构一看啊，这个30年的美债收益率只有 5%，10几年期的谷歌债券收益率就有6点多，而且可能会更高啊！这个谁会倒闭呢？好像美国政府还有这个亚马逊、谷歌可能都不会倒闭，所以啊，他们就去买了这个谷歌、亚马逊的债券，还能多赚一点，期限还短，这样美债就没人买了，收益率就越来越高。于是啊，这个美国政府看不下去，贝森特就出来喊话啊，说你们不买我来买，我来回购，每次40亿美元。贝森特和特朗普大家一定要记住啊，他们都是直接可以画 K 线走势的，所以其实美债现在来看呢，这2年其实都不用太担心。如果真的担心美债崩盘，那这个黄金你就是准备上就可以了啊，最好的。美国财政部要出手回购30年期的美债，这些美债从哪里来？它就是在银行保险公司里面的，它的流动性现在不好，没人买嘛，银行和保险公司拿着这些就不能换成现金，美国财政部就出手了，把这个钱给这些银行买回他们的手中的30年期的美债，这样子银行的保险公司、券商它就一下有钱了，资本充足率就提升了，这样子它就可以放更多的贷款，然后呢这些钱就可以流进市场，然后有些人就拿着这些钱就去买股票了，这样整体市场的资金就会慢慢的增加，这个股市就会水涨船高。这个财政部到底能放水放到多少现在还不知道，但是他已经给出了想法，就是如果这个美债30年期还走高，我还会出钱买，你们就放心，是我有钱啊。所以大家一听啊，这个市场会有钱的，所以啊这个黄金比特币都开始涨了一波。现在美国政府40万亿的负债如何应对？这个是长期来说啊，其实长期要解决的话，还是要放水解决。这个一旦放水，就是利好黄金 ETF GLD， 而且黄金板块一旦上涨，涨得最猛的就是我最喜欢的金矿 ETF JDX。我在年初就是看准 JDX 大赚一笔。如果是长期投资啊，不看这个短期几个月来看，这个黄金肯定是配置的，而且买黄金需要耐心。你投资黄金啊，就不要想自己买的是什么 ETF， 你就想想我买的就是金条，而我把它存起来了，变成 ETF 了啊，就这样子。在短期内，9月份黄金、比特币、科技股的共同风险就是美联储的沃食，它不给指引，大家都不知道它的政策方向到底是涨息还是降息，这就导致市场非常谨慎，波动性加大，就怕它突然加息。所以啊，9月15号到16号，央行会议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时间点。目前预计维持利率可能是 60.4% 的概率，但是也有 34.6% 可能会加息。所以啊，短期投资都是赌博啊，你就是猜到底是涨还是跌。但是长期来看，我们都能看出趋势啊。很多人就说啊，大家都知道长期的趋势，但是为什么大家都在长期上赚不到钱？就是因为人性嘛，大家都喜欢赌博，想来一个大的几百倍、几十倍的短期收益。
所以投资就不能跟这些人一样啊，他们看短期，我们就要看长期，长期能赚到钱，我就使劲赚。所以不管市场怎么变动，是否加息，现在这种情况下，像我一样的这种稳健的选手，就要选择业绩非常好、现金流充足、历史上还能不断的增长回购自己股票的这种的公司。现在科技股下跌啊，涨了没有以前的高，但是一定要记住 ，AI 科技芯片股也不能放弃，他们就是底仓，他们现在不涨就是在蓄力，资金轮动出去啊，以后肯定还会回来的。我现在不会看哪个板块开始轮动就卖掉科技股去追那个板块，因为你看看现在比特币、黄金啊、GTX 的走势就知道，一年内真正股票一下涨上去啊，就是那一两天、两三天，一下子就上涨20%、30%，甚至100%。所以啊，作为一个长期的投资者，好股票、好板块啊，你存着就可以了，就要等，要有耐心。我上一集说过，长期看好金融，摩根大通、DBS、OCBC 这些都是长期投资必备的。今天我讲一下医疗股，莫德纳前2天一下上涨了176%，爆炸了。消息就是说，它研发出用来治疗黑色素的定制疫苗。以后治疗癌症都是定制 mRNA 疫苗，训练人体的免疫细胞识别癌症细胞。之后免疫系统就派什么白细胞之类的去把这个癌细胞一下吃掉，人类的癌症就好了。莫德纳怎么这么厉害？一下子就改变了制药的这种逻辑。新闻就说它是一个历史性的突破啊，未来就是这个方向了。定制疫苗，它为什么这么厉害？怎么有这么大的突破？大家可以看一下新闻。2024年4月，莫德纳宣布与 OpenAI 合作，通过引入 AI 技术，实现几乎所有业务流程的自动化。公司将结合 AI 技术，利用 mRNA 药物开发平台，在未来5年内推出10余种新产品，涵盖从呼吸道病毒到个体化癌症治疗等多个领域啊，个体化癌症治疗，这个是去年的新闻。所以啊，我们现在就可以看到这个 AI 对药物研发有多么大的作用，而现在其实就是正式可以布局美国医疗板块的时候了。这个 AI 应用层最先可能爆发最大的板块就是医疗研发这个。但是投资医疗板块一定要注意啊，医疗研发的风险非常非常大，研发一个产品需要几年，要投资几十亿美元，所以啊，稳健的话还是要买 ETF 比较好，比如标普制药指数 ETF XPH，或者是安硕美国医疗 ETF IH1， 但是有一些个股大公司也是可以投资的，比如礼来、强生、默克。这个莫德纳能不能买啊？大家看一下这个 Investing.com 的估值啊，它的公允价值已经是负的44%了。这个时候买进去炒的就是概念，进去之后可能就会大幅下跌。我非常看好的是礼来，我之前也买过啊，这个是我持有的。因为礼来它之前已经与辉达成立了自己的数据中心，直接让 AI 进行药物研发。医疗健康板块它是长期投资，它受美国政府的政策影响非常大，但是从长期来看，人口老龄化和未来新药带来的收入都会不断提高这些公司的这个整体的收入。现在正好是一个美国中期选举的非常重要的时间点，如果美国民主党获胜的话呢，它肯定会在医药上出现非常大的利好政策啊，很可能就是继续给别人发钱，然后免费医疗这种的，这个就会给医疗板块带来巨大的提升。但是共和党赢的话呢，它也可能出一些更多的政策促进医药的研发。共和党就是对公司好，这个民主党就是对这个群体好，给他们发钱啊。所以怎么来说的话呢，医疗和金融板块都是一个比较好的可以长期持有的板块，中间肯定会有上涨下跌啊。这个不要说我今天说的这些股票明天马上梭哈了，这个关键还是时候啊，入场的时机非常重要。什么时机的话，就看这个估值啊，这个是根本的。现在市场就是7月份大跌，已经造成了精神恐惧综合症啊，不敢买了。等到他们恢复回来以后，一看啊，这个记忆体的价格怎么还在涨啊？不是周期性股票了吗？这个公司怎么还在回购自己的股票？这公司的业绩怎么还在上涨啊？他们一看啊，这个股票已经开始启动了，他们马上就把之前的恐惧综合症 PTSD 一下就忘了，然后继续 FOMO 继续买入。最近我看了很多研报跟踪，记忆体的 NAND、DRAM 价格仍在上涨，而且是加速上涨。现在有一些新的研究，就是说这些记忆体公司正在加深自己的护城河，他们要通过技术
在未来让记忆体脱离商品的属性，就像莫德纳的疫苗一样，定制 DNA 疫苗。而以后记忆体他们提供的服务也是定制的。如果这些定制的服务一旦突破，它就会像台积电一样，为数据中心谷歌或者是亚马逊自己的芯片定制一套具体的记忆体服务。等到那个时候呢，它可能就不是商品了，它就是一种服务，就像软件一样，你要订阅我，我才能给你这个服务，而且你还要买我的记忆体就是这样子。这个也是没有实现的未来，我只是告诉大家未来会不会实现，你就要有想象力了。所以AI 板块和记忆体我都会继续持有，也不卖。而现在的光模块、记忆体、飞升半导体还没有涨回新高，那大家就等着就可以了，会有好消息的。最后呢，我再多说一句比特币，大家一定要多多关注比特币如果继续上涨，冲上8万9万，然后呢它稳定在这个位置，那接下来这个股市将会非常美妙。这句话只留给能听懂的人听不懂的话我也不想解释。好了，再提醒一句，要防范黑天鹅，大跌随时可能都会到来，千万不要梭哈加杠杆，手里随时要有保留现金。长期投资跌出公允价值的时候才慢慢分批购买。新手们赶紧去购买 Investing.com Pro， 买股票还是要多多看公允价值，不懂就问 Warren AI。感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